大家好，我们是周和田。今天又到了福田去医院复查的日子，今天就坐我哥哥的摩托车去，这样的话又可以省下200多块钱了。我给他加油。福田把这个雨衣雨裤都带上了，不然待会儿很有可能会下雨啊。你拉这么多东西？这个电脑坏了，拿来找同修。那书包帮我拿着。你这个裤子好像厚得很啊。来看一下，看到没有？现在这30多度的天气，我就要穿这个。行吧，行吧，走了。我把这个支架，还是穿这个凉快一点。把这支架给它安装上去。干嘛哈？这弹要不你来吧？我会可以的。停下来，停下来，前面施工，应该是吧？哎呦，这里在施工，等一下。哇，施工，哎呦，歪了哇！不过应该开通车，要下班。哇，这悬崖好高啊！还好这里没有太热，这里海拔高一点。过去看一下。哎呦，不能过，可能要等一会儿。有摩托车正好，我只有自行车，我连摩托车驾驶证都没有。我都准备把它卖了。我电瓶车都没有。那边在施工，我也不知道干啥，肚子饿了。高一点你来养嘛。这里真害怕，几百米高悬崖。小羊，那这是小羊，卧不卧？卧了，待会儿到上面从这里转上去有个镇子，上去吃哈。看这个房子都是建在这个山上的，下面就是一个悬崖，几百米高，高得很呀，深不见底的那种。
这个人就跟冷得很似的，还穿个外套说。到大寨镇了，搞点米线或者凉粉来吃。还有梦涵小吃，走米线，好嘛好嘛。米线都不走2碗米线了，我吃2碗不够吗？啥？只有煮碗面，面就没吃饭走面，我煮碗面。面好像不想吃。那我们在前面吃嘛。我们再看下嘛。你们往前面走。好嘛，走。没有了，没有了。福建，你吃面还是米线？砂锅米线。砂锅米线。有米线没来？小碗，我吃小碗，你吃大碗小碗？我吃碗大。1碗大碗，2碗小碗。砂锅了哈。是羊肉还是猪肉？没得羊肉的，我家的。哦，那猪肉嘛。做一下嘛。喝瓶饮料，酸酸的，还挺好吃喝的。来，绿茶，你喝绿茶，手持一把，搞1瓶可乐。双二位。砂锅米线，福建，味道看着好香啊！端上来还是冒泡泡。对，烫的很。这是大碗。来，吃了。你先吃。等不及了。烫嘴。哇，我的来了。看到没有？肉嘛，腊肉。多少钱？34块钱。有的。里面比那个多少？都是1万块钱，看到啊？开的呢。有点厉害了。经常的跑这些。那就看看啥东西，大寨骑着车4道趟是不是？谁都没看到过。4道趟走了。慢慢去了。好，那太多是。我拿起来。你吃饱没有？有噻。你小碗可以干不好的。还好吧，估计要下雨了。继续往前面走，还有1个半小时可以到吗？看情况。我们都起码开了差不多有1个小时。1个多。堵车嘛。现在1点半，我们11点多走的。好，出发。哎呀，继续走吧。
天气有点冷呀，找件衣服来穿一下。找件我，这个是我来你的，应该是你的。福田都把衣服穿起来了，这里海拔有2000多一点。看我的被穿了。不穿个外套遭不住啊！哎呀，穿上的话暖和一点吧。那边感觉在下雨了，我把这个裤子给它套上去。这个裤子我买了那么久，还是第一次穿。把手机拿去。走了 ，OK 了。那边在下雨啊？我现在感觉我都变帅了。那肯定了，我看一下我的。颜值这一块，感觉我都年轻了，起码有个1-2岁嘛。好，吃饭啊！收费站了，从这里到昭通市还有差不多30公里的样子。应该没有了。差不多30公里，20多公里的样子了。到医院了，做个简单的复查，应该过不了一会儿就检查好了。然后今天回家的话，肯定是回不去了。现在都差不多4点钟了，去挂个号，人还蛮多的，就快一点吧。检查出来了，他吃这个药，那个肉是变小了一点点，但是医生说没有太大意义啊，说先吃药也可以，但是没有太大意义，就是说多花钱。他的建议呢，就是说直接手术，哎，管他的，先吃点药看嘛，等他变小一点，如果说吃了3个月的药还是这样的话，就手术了。鱿鱼多少钱个？有哪个你拿过来？你吃哪个？这个多少？这个2块钱。弄一个吧。你吃不？你不吃一个的话，3个算。是一个嘛？弄3个嘛？弄3个2块的。我要这根儿。6块钱哈。好，那5块钱了。要得。 5块钱。 5块钱3个土豆。怎么样？好吃吧？昭通大洋芋。你们哪里来8口。把放了好久，老在那。味道确实不错，土豆。哦，是可以。坐在这里等一下雨停啊，这个雨实在是太大了。今天我们又来到了这个宾馆，他家这里比较划算，我们就住这个宾馆好了，还是50块，40。左边呀，
走。10点不睡。老板。还有味觉店。住店。啊？住店。哦，要得。看一下这个宾馆，40块钱，蛮好的。昭通现在这个天气不热，里面有个卫生间。我哥哥住这一间，蛮温馨的。对，没睡觉可以。今天的话就住这个40块钱的宾馆，也是蛮温馨的。虽然说没有风扇，没有空调，但是这个天气很凉快，晚上要盖被子。估计现在只有个20度的样子。明天早一点我们就回家了。我们今天视频就到这里吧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